暴风半径是300公里，十级风暴风半径100公里。而随着它未来会逐渐的朝台湾的东南部海域这一带移动，因此呢，目前这一暴的在海上的警戒区域以及陆上都是有增加。在海上警戒的区域，目前的范围呢是在台湾的东半部海域，还有巴士海峡以及整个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而在我们的陆上的警戒范围呢，原先是在台东以及恒春半岛。这一暴也增加了花莲地区以及屏东地区。随着它的逐渐接近，在今天的晚间之后呢，整个陆上的警戒区域会大致涵盖台湾的本岛的所有的范围，而在我们的海上呢的风浪都会明显的增大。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整个东半部、北部的雨势也会明显的增大，提醒大家要严防强风豪雨，以及海面上面的作业船只也要严加戒备。我们来看到在台风附近的云图，我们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其实台风附近呢，它的暴风范围是相当的宽广，对流也都相当的旺盛，而它的外围云带呢，也逐渐的在接近到台湾本岛附近。目前在台湾附近的降雨大致还没有比较明显，以迎风面附近为主。不过随着它的外围的环流以及本身逐渐的接近到台湾上空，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晚间的时候，北部宜兰花莲的雨势就会加剧，而在西半部地区，整体降雨雨势比较增大的情形会比较往后一些些，大致是在台风的中心比较接近到陆地，甚至登陆之后，在中南部这一带的雨势才会比较增多。我们来看到台风的未来的潜势。从台风未来的路径潜势上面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大致上面它的移动都是以比较偏向西北的方向，未来也有略微的增加它的速度，以15到20公里的速度在接近台湾本岛。也因此呢，在明天的下半天中午前后到傍晚，它的中心就有机会登陆到花莲以南的陆地。而随着它的中心来到台湾上空，它的中心过山之后呢，对于中南部这一带的降雨就会变得比较明显。而至于它在明天周4的晚间开始，它的中心会逐渐的进入到台湾海峡，进一步的就是往北东的方向移动。也因此呢，从今天的晚间开始，一直到周5的清晨这段期间，是它对我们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到目前的在整个降雨的未来的趋势上面，从未来的降雨趋势上面呢，24小时这是逐6小时的累积雨量，可以看到在今天的白天，大致上面以北部东半部这边迎风面的降雨为主，而雨势上面呢，大致会有一些逐渐累积到局部豪雨的情形。不过其实整体的降雨范围呢，大致上面都还没有到非常的强降雨的地方非常的多。那可以看到从晚间开始到周4这段期间呢，随着台风的环流逐渐的接近影响，在北部宜兰花莲这边的雨势都会比较明显的加剧，尤其在山区的这一带可能会有接近比较豪雨，或是再往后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出现。我们从雨量的预测上面呢，可以看到这个是未来24小时的雨量预测。从未来24小时的雨量预测就可以看到，在大台北还有宜兰花莲这一带，基本上在未来24小时有累积到局部豪雨的情形，而在宜兰的山区，我们预估的24小时雨量是在250到400之间，所以说这个是有接近到大豪雨的情形。那我们也要多加留意，在后续周4整体来说的迎风面的雨势也会加剧。那至于在风力方面呢，我们也可以看到，以风场的整个变化趋势来说，今天的一整天大致上是以台风以及北方的高压梯度所影响的比较大范围的东北风，在台湾海峡以及东南部海域这一带，整体的风势呢沿海都会比较强劲，也稍微留意境内陆的沿海的地区呢，也是会有较大的风势出现。那今天的晚间开始，随着台风的本身环流逐渐的靠近，在东南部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会逐渐的受到接近它比较接近中心附近的这种强风逐渐接近的影响。
那到了周四的白天，台风的中心呢就会比较接近到台湾的东南部的沿岸这一带，并且有机会登陆。所以说呢，在东南部兰屿绿岛的这个期间呢，是也会受到接近中心的强风的影响。而至于在西半部地区，我们可以看到，随着台风的中心经过到中央山脉的以西之后，在周四的下半天晚间，整个西半部的平原区还有台湾海峡会转成西南风的情形。所以这个时候在平原这边的风向虽然转变了，可是风势上面呢会有比较大范围的强风进到内陆地区。我们要特别留意，在周四白天这段期间，北台湾有一个比较偏东风的这个分量，所以在大台北的这一带也可能会有这种风强雨大的情形。那所以说呢，我们看到在风力的预测方面，未来的24我们的逐6小时的这个风力预测，这个是在今天上午的情形。其实，在澎湖还有兰屿绿岛就已经可能会有这种10级以上9到10级的这种强风。在兰屿绿岛，我们预估会有11到12级的强阵风的情形。至于到今天的下午的这段期间，就是今天的中午到傍晚8点的情形。那其实可以看到，大致上在兰屿绿岛、恒春半岛都是比较风势偏强的，还有在连江县的这一带的风势呢，会转到偏向9到10级的情形。至于在今天的晚上8点到深夜的时候呢，则是可以看到大致上面这个风势都还是没有起来。不过在往后的区段里面呢，就可以关注在整个沿海的这一带的风势呢，会受到台风本身环流的影响而比较明显的加大。所以我们再回到我们持续发布的陆上强风特报上面，今天大致上是一个增强的趋势。那稍微留意，在周四的一整天是台风最接近的时候，要留意近中心附近的强风，以及对我们西半部这一带沿海随着中心。康瑞台风已经升级增强为强烈台风了，它的威力真的不容轻忽。预计就从明天周四开始，是影响台湾天气最为剧烈的时候，请提早做好防台准备工作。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了，这个是最新一报的警报单，也就在刚刚8点半的时候呢，这个康瑞台风它已经升级了，它已经这个强度又增强了，它现在是一个强烈台风。那尽管之后呢，它就这样子靠近我们，而且目前来说啊，海警范围除了本来的这个台湾海峡东北部的海面、巴士海峡及东南部的海面，陆警的范围也增加了。现在陆警的范围总共是有花莲、台东、恒春还有屏东，这些呢都是要特别注意，在晚间的时候啊，其实越晚风势、雨势都会更加的明显。那现在康瑞台风它已经是强台了，它靠近我们的时候呢，也预估会是强台的这个等级、这个强度，所以才会特别提醒，在东半部呢，可以说是首当其冲，都是要做好防台的准备。但是我们就要来看看这个康瑞台风它的暴风圈。我们来看到它现在其实呢，它还是外围环流之后就会影响到我们了。从色调卫星云图，我们就要来看到它现在到底长得怎么样呢？因为其实现在康瑞台风呢，它其实可以看到是非常的浑圆，结构也是非常的扎实的。那现在在台湾本岛可能感受上有一些风，但是目前的风都还是以东北风为主。但是随着呢，它逐渐的靠近我们，就会是受到它的外围环流，甚至就是暴风圈的影响。那现在这康瑞台风其实因为海陆警齐发，预计来说，它在今天晚间入夜的时候，大约是晚间10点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台湾的东半部地区。那什么时候会登陆呢？预计登陆的时间点就是会在明天的下午2点的这个时间，所以我们才一直提醒了，今天晚间开始风雨是会明显的增强。那在明天来说，可以说啊是全台都是会受到影响。明天一整天呢，就会是康瑞台风对于我们台湾来说影响最剧烈的时候。那预计要到明天晚间的时候呢，这个暴风中心呢它才会出海。那什么时候出海？会是在明天的这个晚间。那另外，明天呢，它预计会是在中部一带呢会出海，所以到时候呢，不管是东半部地区还有西半部地区，其实都是会感受到有明显的风雨。不过呢，主要来说，整个降雨都还是以东半部地区是最为明显的。所以我们整理一些重点要提醒大家了。今天傍晚之后呢，其实越晚风雨是会越强，在白天的时候风雨会慢慢的增加。那尤其是在北东的地区，像是呢北北基桃，还有呢就是宜花地区会有局部大雨或者是豪雨，沿海也要特别注意。毕竟现在已经发了海上台风警报，所以呢，沿海是风浪也会增强。那么在晚间到明天的
白天的时候呢，整个暴风圈接近就会影响了。在明天的中午到星期五的清晨来说呢，就会是中心登陆到出海的这段时间，所以可以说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就会是在我们入夜之后，一直到星期五的白天。那北东的风雨呢，它是会先转强的，那之后就会扩及到全台。那另外呢，周四周五的清晨，周四到周五的清晨。本岛的风雨是会最强的哦，而且呢，我们来看到在星期五过后，在星期五早上之后，风雨就会稍稍的缓和。可是我们要注意到，其实西半部地区呢，都还是会有风雨，尤其海面上的风浪都还是会很大的，所以要特别提醒，康瑞台风目前的重点来说，就是从今天入夜之后，一直会影响到星期五。好的，所以展望明天周四跟后天中午呢，那么受到台风的强烈影响，会不会有部分的县市会停班停课，而且是连放2天台风假，对于大家生活作息可能都会造成影响呢？怡珍。好，所以我们就要先从它的路径来看了。以中央气象署呢，它这个前视预测图来看，它目前来说是在鹅銮鼻的东南方520公里，持续往西北的方向来前进。以现在的路径来看呢，预计就是会从台东来登陆。那台东登陆之后呢，它就会一路的这样子呢，再往西北的方向来走，预计就会从中部的地方来出海。而且我们来看到，它现在呢已经是一个强烈台风，而且它的暴风圈半径已经达到了有300公里，所以我们才会说从今天晚间就会是它影响的重点，甚至到明天，在东半部地区呢，可以说是会有强风豪雨；那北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呢，则是风强雨骤。所以要提醒大家了，在这个东半部地区其实还有北部地区，晚间开始雨就会更加的明显。那这一次呢，其实我们有特别问气象署，到底是风的影响大还是雨的影响大呢？气象署也说了，这一次不管是风还是雨，都会是这一次台风的重点。那不过到底雨会怎么下，我们要从这一周来说到底雨会怎么下的时辰来告诉大家。在今天来说呢，外围环流就要接近我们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北部地区、北基桃，还有在整个东半部地区，尤其您看到了宜兰的山区，还有花莲的山区，降雨都是会持续的累积。那在明天，我们一直提醒，明天就会是影响最剧烈的时候，可以发现呢，风雨是最剧的。那在东半部地区呢，不排除是会有大豪雨的。那北部还有南部地区则是会有豪雨，所以说到放假，其实东半部地区目前来说几率当然是最高的，但是在星期五还会不会放呢？其实这也要看，因为在星期五其实预计在10点、11点之后呢的时候，这个风雨就会稍稍的缓和了，所以您看到了台风就逐渐远离，只剩下西半部地区呢，其实还会有一些强风跟局部的大雨，在东半部地区呢，其实雨势都缓和下来了。那在星期六的时候呢，台湾就会转为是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到底会不会放假？其实星期四来说呢，放假的几率是会最高的，但是在星期五呢，其实就也要看这个灾后的状况，还有呢就是整个降雨的状况。毕竟在星期五的这个中午过后，其实可以发现整个东半部地区的雨势就缓和下来了。所以我们还是提醒，无论有没有放台风假，要赶快趁今天呢要做好防台措施。好，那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